你们知道怎么只靠一条秋裤就改变学校的作息时间吗？还记得上初中的时候，学校要求我们每天6点就要到教室里面早读，同学们每天早上都困得生不如狗，早读就像拖拉机一样稀稀拉拉的。也许是感受到了同学们的困意，学校领导提出了早读前每个班举着班旗一起跑操的想法。好家伙，这下变成5点半就得起床跑步了，生产队的驴都没起这么早哦。本来大家打算联合抵抗的，但没想到学校领导说这是谁设计的班旗最有气势，奖励这个班下次月假多放1天。一下子大家就卷起来了，纷纷设计起班旗。我作为班长身边的男人，同学们的好父亲，自然是肩负起了设计班旗的重任。终于到了跑操那一天，5点半的时候灯还没亮，我直接就翻身起床，拿起旗杆就往操场上跑。因为我是领旗的，得第一个到。当时天还很黑，跑操之前学校都会用聚光灯照一下，以确认那个班到没到。只记得轮到我们班的时候，聚光灯一直打在我身上，当时我还以为是我班旗设计的太惊艳了，学校领导都被震撼到了。但过了一会，周围就传来了阵阵笑声。我抬头一看，我去，这不是二哥的秋裤吗？裤头上还有他奶给他绣的名字呢。我才发现起来的时候我太迷糊了，把宿舍的晾衣杆当成了旗杆，直接扛着二哥的秋裤就跑了出来。而且今年是二哥的本命年，还是一条红秋裤，你知道吗？当时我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羞愧难当的我立马举着杆就跑回宿舍，因为我是领旗的，我一跑我们班同学也跟着我跑。校领导见我们往宿舍方向跑，就追着我们想要我们停下来，结果就出现了这一幕。我举着秋裤带着班级跑，后面跟着一群校领导，而晾衣杆上的那条秋裤随风飘扬，像极了红旗。后来这一行为被同学们理解为我因为不满学校压榨同学们的睡眠时间，用秋裤当班旗举旗抗议。这一举动一下子激起了千层浪。第二天大家纷纷举着不同颜色的秋裤来跑操，什么红的、绿的、白的，还有蓝的，让学校不得不终止跑操，给我们多1个小时的睡眠时间。我也因此成为了第一个改变学校时间表的男人。之后大家都称这次起义为秋裤起义。兄弟们，你们有听说过宝塔肉吗？据说这道菜极其考验刀工，只要有1刀失误，整道菜直接报废。但我是谁呀？最强双刃。首先要我们把二兄冷水下锅煮熟之后，在它表面上倒上一些老抽，再给它涂抹均匀。可以看到啊，现在的二兄还是有点弯的，可以在家里面找一些又重又没用的东西压在它上面，给它掰直。又重又没用哦，妈，你给我来一下。现在可以看到，现在已经被压得特别直了。接下来我们放到冰箱里面冷冻6个小时。为了能够让大家见到真正的宝塔肉，冷冻的过程中，柱哥也没有闲着，一直在认真观看有关刀工的视频。把肉切好之后，接下来柱哥就要教大家怎样提高成功率了。真的，这个方法一般人要是求我都不会教给他的。我愿意用我室友10年单身换我1次成功。你们敢相信真的1次就成功了？那我舍友是不是没了？接着把它按原来的方向卷回正方形，然后把它塞回模具里，可以向里面加一点梅菜啊，或者你喜欢吃的东西，再蒸它个20分钟。这样我们的宝塔肉就完成了。也太牛了吧！赶紧尝一口吧。哇，给大家看一块。哦，这味道不就是梅菜扣肉吗？兄弟们，我好像没煮熟，上去的感觉就好像我在追着一头猪啃，你知道吗？小时候零花钱特别少，1周只够买1包辣条，当时恨不得1张钱掰成2张来用，然后我就进了2天少管所。所以一直梦想着哪一天也能发行自己的货币，这样的话想花多少自己就造多少就行了。正巧的是那时候二哥正在学画画，他画的奥特曼那叫一个栩栩如生，每天找他画奥特曼的同学都从门口排到了厕所，可谓是一奥难求。看到这样的情景，突然一个伟大的想法就在我脑海中诞生了。于是我找到了二哥，跟他说出了我的想法，我们可以一起创造自己的货币。首先根据面值的大小画上不同的奥特曼，想要买二哥的话就得用我们发行的奥特币来买，同时成立光之国银行，所有奥特币的最终解释权归光之国银行所属，我和二哥则各占1半的股份。接着我再把我的压岁钱拿出来全部买零食，如果你不想买的话，也可以用低于市价的奥特币来购买零食。这一基础资金的注入，一下子推动了奥特币的普及，一时间大家都以拥有奥特币为荣，而我和二哥作为奥特币的发布者，自然也是赚得盆满钵满。毕竟缺钱了，直接画就行。但随着我们的挥霍无度，奥特币越来越多，贬值的也越来越快。后来100块钱的奥特币只能买1包5毛钱的辣条，二哥坏了手都抽筋了，也换不了几包辣条。
这样奢侈惯了的我们一下子有了落差。于是我打算扩大奥特币的面值，推出100万系列。开始的时候，二哥还是有顾虑，害怕同学们不接受，但我觉得他格局小了，人家冥币都是1000万起步的，我们搞个100万算什么？再说了，我们可以说这是地府和光之国联名发布的阴间币，简称阴币。普通的钱你只有活着的时候才属于你，而我们这个是硬通货，真正实现了活着花不完，死后能带走。二哥觉得我这个提议啊非常接地府啊，不是非常接地气，就同意了。但让我没想到的是，就是这100万的发布，让奥特币彻底一文不值，甚至还沦为了厕纸。你上个厕所不待个几千万奥特币都不好意思去，你知道吗？最后一堆买了奥特币的人觉得亏了，纷纷找我和二哥退钱，我们一下子就成为了1000万富翁。没办法的我只好偷偷把家里的牛给卖了去还债。那天晚上我爸回家的时候问我们家牛去哪了，我说拿去卖了。他当时就从下面掏出一根棍子要打我，赶紧对他说我卖了很多钱。我爸将信将疑的问我卖了多少，接着我拿出了全身上下的奥特币，笑着对我爸说，爸你看卖了几个亿呢。那一天我差点在另外一个世界实现财富自由。你们学校有没有过什么神秘的传说？初中的时候我们学校比较落后，12个人的寝室里只有1个电风扇，夏天常常热得我们夜不能寐，而且有一天晚上电风扇居然坏了，修的话要等明天才行。当天晚上温度高达30多度，我二哥实在是受不了，只穿了条裤衩就跑天台去了。好在晚上还有点风，二哥躺着，我靠着墙，晚上勉强能睡着。但是天台蚊子实在是太多了，二哥实在受不了，就回宿舍拿了盒蚊香上来点。虽然万事俱备，但我们总感觉还差点什么。突然我灵机一动，拿出手机打开之前数学课的录音，你别说催眠效果杠杠的，不到2分钟我们就睡着了。本来以为这一夜就这么过去了，但没想到第二天学校贴吧直接炸开，有一条晚上男生宿舍天台闹鬼的帖子被疯狂转发，竟然是昨晚一个女生起来上厕所，发现对面男生天台上有一个人坐着，有一个人躺着，躺着的人身上盖着一条白布，而坐着的人面前有一股烟缓缓升起，而且最重要是周围还一直传来人的声音，什么口塞人啊、阿尔法，疑似在念经作尸还魂。更妙的是他还用手机拍了一张照片，因为当时手机像素很低，拍出来特别模糊，结果使得这件事情更加神秘了。从此天台就被学校给封住了，这件事也成为了我们学校里的一个传说。后来我把这件事情告诉我表弟，他听到后特别兴奋，表示自己也要成为学校传说。当天晚上他就学着我们这样做了，没想到的是第二天就被抓了。原因是现在学生用的手机啊，都是些什么能够放大50倍还能还原夜景的手机，大晚上的连他内裤上的愤怒小鸟的图案都拍出来了，真的是科技改变生活。而且据知情人士分析，表弟是想从男生宿舍天台弹射起步，用高度差飞到女生宿舍去，就这样他如愿以偿的成为学校传说中的变态。你爸有做过什么事情让你觉得你不是亲生的吗？小的时候我爸还不会做饭，每次送我去上学的时候都会在路上买3个菜包，我2个他1个。我就问他为什么不多买几个呢？他跟我说他的饭量很小，买多了就浪费了，而且吃多了也不健康。其实我是知道的，他就是不舍得花那5毛钱。还有大人吃几个菜包就吃饱了的，我一个小孩都要吃2个呢。直到后来有一次我忘记带作业，从学校匆匆忙忙的赶回家，打开门的时候发现我爸坐在沙发上，手里拿着鸡腿，吃的满嘴流油。那天我才知道我爸只吃1个菜包的原因是他每次回来都要买1只荷叶鸡，他怕吃多了菜包吃不下荷叶鸡。后来到了我读6年级，我爸开始给我每天熬粥喝。最开始我喝粥的时候觉得有点奇怪，里面真的是一点米都没有，我就问他是怎么做的。他一提到这个立刻就激动起来，说他每天为了给我熬粥4点就起床，熬了3个小时才熬好，把我感动的眼泪稀里哗啦的。后来有一次我起早了，听见我爸跟我妈在厨房里面说，孩子他妈昨天剩下的粥是直接喂鸡还是给他当早餐啊？更过分的是，我之前根本不知道端午节要吃粽子，直到后来有一次听同学说了，跑回家就让我爸给我做。结果我爸嫌麻烦，就跟我说，粽子就跟米饭一样，其实没什么好吃的。我明明听我同学说有多么好吃，所以在我多次恳求下，他终于不耐烦的做了。我迫不及待的吃了一个，感觉跟米饭似的，没什么区别。来问了隔壁阿姨才知道，我吃的就是米饭。我爸嫌麻烦，直接把煮熟的饭包进了荷叶里面。